观众朋友好，这里是大师局，我是袁成。北京又出现了让人头皮发麻的画面，范世琦的人形雕像突然出现在启浩艺术馆。台湾资深经纪人孙德荣为于朦胧祈福后4天连摔3次。同时，东森新闻播出一段女星田海蓉的影片，她笑着介绍美酒，背景却传来令人不安的声音。这一切都和一个名字有关，于朦胧。她走后，一场更大的风暴正席卷整个娱乐圈。网友惊呼：怎么越查越离谱？怎么每个关键人物都出事？有人的贴文被秒删，有人的影片被下架，有人则质疑早就知道一切。从范世琦的怪异发言到居莱提的争议歌曲，从孙德荣的连环意外到艺术馆消失的坐标，再到全球60万人联署讨公道，整起事件像一张巨网，越拉越紧，越看越毛。这已经不只是娱乐新闻，而像是一场现实版的 X 档案。究竟是巧合，还是有人在幕后操控？今晚我们要带您一起看清这场于朦胧风暴背后的黑暗真相。大家还记得演员范世琦吗？他先前在社群上突然发了一篇让人摸不着头绪的贴文，没错，就是我杀了于朦胧，因为他该死。虽然贴文很快删除，但截图已被保存下来。随后他又陆续发出：我要去一个很远的地方，去找我的兄弟萌萌和我的外婆。又再补一句：我很好，大家不用担心。这些贴文如今全部消失，也让外界议论他是否遭遇压力或者出现心理异常。就在这时，更诡异的事情发生了。有网友发现，北京的启浩艺术馆近期推出新展览，其中一座雕像的五官和身形竟然和范世琦极为相似。这张照片曝光后，全网掀起热议，许多人直呼：这也太像了吧，这会不会是某种暗示？社群上之所以出现恐慌，是因为早前曾有网络爆料说，于朦胧事件中涉及所谓艺术标本和医学用途的争议说法，虽然没有获得证实，但话题极具敏感性，这也让大众对这座雕像的出现格外紧张。同时，有网友指出，启浩艺术馆和旁边的宝格丽酒店背景特殊，被怀疑和北京部分文化圈高层有合作关系。更令人疑惑的是，这个艺术馆近期一度无法在谷歌地图上搜寻到，增加了事件的神秘色彩。范世琦目前的境况并不理想，他的演唱会行程被临时取消，合作品牌像是周大福、库迪咖啡等也陆续终止合作。不少人分析，他缺乏强大的资源支撑，恐怕成为舆论焦点的代罪羔羊。另一边，在台湾，公开声援于朦胧为他举办祈福活动的资深经纪人孙德荣，境况同样令人担忧。他先前因为替于朦胧发声，曾经收到威胁信息，甚至被匿名预告所谓关键日是10月25号。孙德荣当天在社群上语带挑衅地说：就看看到底会发生什么，我很期待。结果当晚竟不慎从书桌跌落，隔天又透露自己在短短4天内连摔3次。他自嘲是孤独老人，苦笑说：再摔可能就要上西天去了。语气虽然轻松，却让粉丝非常担心。同时，网上还流传消息说，于朦胧生前的经纪人杜强疑似改名杜以诚现身台湾，甚至被指住在西门町饭店。虽然业者出面否认，但很多网友仍然不放心，纷纷留言提醒孙德荣少出门，多注意安全。和于朦胧同样来自新疆的大陆歌手居莱提，10月初在社群平台发布亲自创作的新曲《你在听吗》MV。这首歌是他为好友于朦胧所写，画面中穿插2人过往的聊天记录，最后一句对话停留在于朦胧的留言要么等我，短短几个字让无数网友泪流满面。居莱提还在演唱会上公开悼念于朦胧，温暖不畏惧的人设让居莱提在短期内知名度暴增，不仅歌曲大卖，演唱会的门票也卖得很好。近日，居莱提却被网友质疑早已知情于朦胧会在9月11号坠楼。网友指出，
你在听吗？这首歌在事件发生11分钟后便马上推出发行，质疑若不是早已录好，怎么可能速度如此之快？而且歌词的内容似乎暗喻于朦胧会因为饮酒过度而离世。更巧的是，居莱提和范世琦早年曾经组成双人团体 JF Bros， 加上于朦胧事件后，中国各大艺人无人敢公开悼念于朦胧，只有居莱提不仅出歌发行，甚至开演唱会公然悼念于朦胧，让很多网友怀疑居莱提背后或许势力庞大，有保护伞，否则怎么会至今都安然无恙？对此，居莱提27号气愤地发文反击说：“我从没想到能把一首歌恶魔化到这个地步，他看见你们这样子，得多什么什么的生气呀，真的是心寒造孽。”面对网友质问，只是好奇这么短时间能写一首歌，他也动怒反问：“我是写一首了吗？我就写了4句大白话，就变成了一首吗？”接下来插入一段工商时间，一位朋友说，旅途中睡不着，凌晨2、3点才昏昏入睡，吃了红海参之后，当天晚上头一沾上枕头就睡着了。另一位说，出门在外认床睡不好，但吃了一条红海参凝胶，那天晚上睡得很沉。这个产品是用当地海女亲自下海采到的珍稀红海参做成，配方就是90%的深海野生红海参，加上10%的韩国红参，再加纯天然蓝莓原液，透过专利发酵做成果冻口感的口服凝胶，清爽不腥，还带点果香。红海参本身含有18种氨基酸、天然胶原和活性钙，不仅能促进细胞修复、延缓老化，还能补钙造血、改善气色，对气血虚弱、高血压、肝功能差或免疫力低下的人都很有帮助，非常适合长辈、成长期的孩子、加班族等。而且一盒30支，带着走超方便，早上空腹或者是运动后随手拆开就能吃，冰过之后吃起来口感更特别。我建议趁现在还有货赶快下单，不然真的缺货就要等很久。我朋友怕断货，干脆一次囤了10盒。点击描述栏的购买链接，输入优惠码大10局就可以享受85折。中国大陆2盒起卖，4盒包邮，购满70美元，美国本土包邮，满260加币，加拿大包邮。其他被点名涉案的人最近也有新动向。57岁的导演程青松最近也被卷入了风暴，他因为一篇好吃的发文，被串联起9年前的另一位男星乔任梁的离世。程青松在2005年就公开出柜，他的抖音关注名单也被发现都是年轻帅气的男生，他还经常在帅哥博主的留言区暧昧调情。事件爆发后，他马上就关闭了关注列表。最近程青松自曝行踪，疑似再度来台湾参加同志大游行，还把影片上传到抖音，结果就有网友在他的影片下面询问他关于于朦胧的事情。没想到程青松当场暴怒，回应说自己跟这件事毫无任何关联。有人急着撇清，也有人拿出实质证据。另一位被指是饭局其中一人的72岁制片人方丽，在10月25号通过律师发出声明，一口气晒出了10项证据，澄清自己有不在场证明。他的律师声明写得很详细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声明指出，方丽在9月10号下午3点到晚上7点40分，人都在北京的公司开会办公。晚上8点02分，他回到社区住处，之后就没有出入记录。隔天，也就是9月11号，于朦胧出事的当天，方丽早上7点34分离开家前往机场，8点21分登机飞往重庆，当晚10点40分才回到北京。律师强调，上面所有的行程都有监视画面和电子凭证佐证。此外，声明还澄清说，网上流传的2张照片，一张与某导演亲吻照是2012年的电影2次曝光的宣传活动，是公开的媒体互动；另一张与前央视主持人程某的合照，也是早期的公开采访，是正常的新闻工作。方丽的律师警告造谣账号在72小时内删文，否则将追究法律责任。尽管有人出来否认，有人提出证据，但大众的质疑并没有减少，因为整起事件中，官方的说法
也就是饮酒意外，实在无法让人信服。目前，网友在 Avasa 发起的为于朦胧讨公道全球联署活动，人数已经飙破了60万人。除了联署，中国各地的大型商场户外 LED 屏幕，前阵子甚至还出现了投影悼念活动，播出静默的画面，像是在进行一场无声的抗议。为什么大家这么坚持要真相？因为网上流出的证据实在太吓人。台湾东森新闻在 Instagram 上发布了一段影片，主角是被指涉案的女星田海蓉。影片中，她面带笑容地介绍美酒，但背景声却传出一连串令人不安的声响，似乎有哭泣和拍打般的杂音，引发网友热议和各种猜测。大家纷纷留言：天哪，就算不是于朦胧，也是很可怕的一件事。不管那是谁的声音，听到哀嚎，居然好像没事一样。正常人听到有人在惨叫，还可以这样若无其事拍影片吗？虽然这段影片的来源、时间和背景都还没有被证实，但已经足够让人心寒。看到这里，我想问问大家，你们觉得这起事件真的像官方说的只是意外吗？您对这些所谓的证据有什么看法？欢迎在下面留言，理性讨论。于朦胧，一个37岁的古装男神，他到底经历了什么？随着事件延烧，他生前的一段影片也被挖了出来。这段影片现在看来，简直是字字血泪。有网友翻出于朦胧30岁生日见面会的影片，当时粉丝为他合唱生日歌，他感动到落泪。主持人邀请他分享内心感受，对粉丝说几句话。结果，于朦胧沉默了非常久，几度哽咽，转身擦泪。最后，他强忍着情绪，只低声吐出了几个字：“哎呀，不敢说，不敢说。”这短短一句话，在当时可能被以为是害羞或激动，但现在回看，粉丝们都心疼不已。大家都在猜测，他当时可能已经遭到了公司的控制。他接着才感性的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一直支持我、喜欢我，希望大家在支持我的时候努力长肉。这句话也对应上了后来的爆料。于朦胧的心路其实并不顺遂，他2017年靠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里的白珍一角爆红，但到了2020年，外界盛传他因为拒绝了投资人的潜规则，遭到了经纪公司雪藏。他的粉丝后援会也在2018年被公司强制接管，前经纪人还未经他同意，私下接了一堆综艺活动，让他忙到身心俱疲，整个人的状态非常不好。此后，于朦胧便很少公开露面。他是一个多么温柔的人，他的名字来自父母对琼瑶诗句“月朦胧，鸟朦胧”的喜爱。他出道后的第一笔积蓄是先帮父母在家乡买房，自己却常年在北京租屋。他还曾经留下“生而为人，向阳而生”这句话，鼓励自己和他人。这样一个温柔、孝顺、努力的人，却在30岁生日会上流着泪说不敢说。如果说于朦胧的遭遇是个案，那还只是娱乐圈的悲剧。但很多分析指出，这起事件就像资深媒体人唐浩说的，是一面照妖镜，照出的是中国演艺圈背后黑暗的政治腐败。唐浩分析，于朦胧案之所以会牵扯到军火交易、高层权贵洗钱，甚至器官产业，正是因为在中国，任何圈子都必须附庸于政治圈。他把中国娱乐圈形容为一个充斥着权钱色交易的魔坑，在这个魔坑里，很多人为了追逐名利，被迫出卖良心甚至身体，来换取中共高官或党国的权贵作为靠山。唐浩推测，于朦胧很可能就是因为拒绝同流合污，才先被雪藏，最终丢掉了性命。他也点出了一个残酷的现实，在自由社会，艺人遭到潜规则，还可以通过媒体发声，或者是走法律途径，但在中国，传媒、司法、公安所有的权力都控制在共产党手上，权贵利益集团可以轻易地垄断权力，只手遮天。这也解释了为什么舆论焦点会逐渐转向案发地的朝阳公安局。网上有截图暗示，该局的高层毕波疑似牵涉其中，外界普遍怀疑
官方在刻意淡化事件，掩盖真相。有自称知情者甚至留言说，一旦真相揭开，政权将彻底失信。这起事件最让人震惊的后续，可能不是那些灵异恐怖的爆料，而是它真真切切地唤醒了大量的中国民众。唐浩观察到，于朦胧案已经从一个侦探案演变成了类似 X 档案的超自然调查，甚至传出很多涉及鬼神托梦的观点。他说，这正说明了民众已经不再信任共产党，愿意打破无神论的思想枷锁，用任何可能的方式去追寻真相。这股不信任直接引发了大量的三退浪潮，也就是退出中共的党团队组织。根据退党网站的数据，光是从9月到10月23号，短短53天内，就有超过211万9千人声明退出中共组织。从2004年到现在，总人数已经超过了4.5亿。唐浩说，于朦胧的牺牲就像镜子一样，把中共长期灌输的人生观、世界观、价值观全部敲碎了。这波浪潮中，很多民众留下了他们觉醒的心声，这些话语非常震撼。辽宁的李敬明说，于朦胧的事让我不寒而栗，坚决要退出共产党的一切组织。人的生命是神造的，与魔切割，与神同行。署名流沙的民众说，一个不能被百姓信任的政府，一个有冤不能伸的政府，不值得人民拥护。卢玉清说，我才开始探寻中共的真面目，普通人不过是掌权者的奴隶。民众好柠檬说，我从来没想过中共是如此腐败，这个邪恶超过了人类的想象，我实在不愿意与这样的组织为伍。Catherine 说，他们不是帮助平民百姓，而是把我们当成韭菜和人矿。台湾学者洪耀南教授指出，于朦胧效应的真正荒谬在于，它让人惊觉，在一个集权国度中，连悲伤都需要被控制。在中国，你不只不能说错话，连感受错误都可能构成风险，连悼念都可能触犯法律。这不是科幻小说，而是活生生的现实。但物极必反，于朦胧案到今天，真相还没有水落石出。但就像唐浩说的，这起事件已经在许多人的心里埋下了反共救中国的火苗。最后，一位名叫庆阳的民众在他的三退声明中写下了这段话，我想用它来作为今天的结尾。我不再属于恐惧与控制，我属于光，属于真理，属于爱。此刻我自由了。谢谢大家收看。如果您也支持于朦胧讨回公道，请把这支影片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人知道真相。这里是大时局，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，请订阅、分享并打开小铃铛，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，在黑暗中点燃希望。